大家好，我是力哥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给大家介绍 Humble Bundle 的音效包 Audio Odyssey， 可用于游戏、电影和其他创意项目，由 Oveni Sound 的工作室出品。印象中我是第一次看见这个工作室的内容进入捆绑包，最多一档包含32件商品，最高折扣 98% off， 包含奇幻、恐怖、科幻、氛围、古典和8-bit音乐等等，还有各种声效，例如生物和战斗。下面我就给大家介绍其中的一些资源，包含了温馨的无插电音乐，创造轻松和温馨的氛围，适用于休闲游戏以及日常生活场景的背景音乐，包含令人毛骨悚然的音乐，为项目增加可怕的氛围，适用于恐怖游戏和惊悚电影以及万圣节主题的内容，包含安静而迷人氛围音乐，适用于休闲放松游戏项目。包括传统游戏机的声音效果，如经典的跳跃声和硬币收取音效，适用于复古游戏。包含科幻世界的声音，例如太空飞船启动、机器人声音和未来装置效果，适用于科幻游戏、太空冒险场景以及未来科技展示。包含按钮点击、弹出窗口和菜单切换的音效，适用于游戏界面，提升交互体验。时间关系，我就不一一介绍了，里面还有很多其他的音乐和音效资源，你可以到工作室的网站进行试听。如果你的游戏项目需要一些背景音乐和音效，可以去看一下，我会把链接放在简介或者置顶留言里面。如果你想看到更多和游戏开发相关的资源介绍，记得关注我的频道，并且一键3连，你的支持是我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。我是力哥，我们下次再见。